大家好，谢谢你们来看这部电影。小哥，你还可以用四川话讲吗？哦，不行了。完了。完了。大家好，大家好。谢谢你们看我们的电影，希望大家会喜欢，谢谢。今天我们的主题刚刚两位听到了吗？我们叫拷问陈可辛，解救金城武。所以今天导演会不会也跟参加别的活动的心情有点不太一样？那应该是拷问金城武，解救陈可辛。那今天的这个现场，我们有很多很多的这个跟我们的电影有关的一些问题。当然，首先我们要送给两位今天的特别礼物，是我们的这个民间的漫画家陈英为我们武侠做的一系列的漫画。那这个漫画呢，在网上也是非常非常的受欢迎，那下载量也是非常的大，转发量也是非常的大。那么现在呢，我们要透过这些漫画跟两位来聊聊电影里的内容。我先来看一下，金城武看到这个漫画是。应该是最熟悉了，知道什么意思吗？知道什么意思吗？知道这个漫画的意思吗？哦，这帽子很贵。帽子很贵，对，价值6000美金是吗？其实 我是后来才知道。当时戴的时候，如果知道的话，是不是会很小心？应该会。我后来回想，就会哦，难怪我每次他们一喊卡就把我卖掉，就拿去。保险箱里，对对对，放在一个盒子里。OK， 导演就是为什么会准备这么昂贵的一个道具帽子呢？其实我通常都会给我的团队绝对自由的去选择这些东西。其实我都不知道原来那么贵，原来那么贵，我都不知道。那么我觉得可能是一个真实性的，或者整个东西的形态啊，什么东西，因为美术永远有他们的坚持。拍部电影是很多人的努力，所以每个部门都得尊重他们的一些决定。所以每个细节其实都是会给电影加分的，都是画龙点睛之笔哈。好，那帽子之后，我们来看看我们的今天的第二幅画。哦，阿玉他男人真灵活，在屋顶上跑来跑去，而且还有这个小牛在屋顶。这是我们大家看就是那个画面出来以后所有人都非常惊讶的地方，为什么导演会想到在这个屋顶放牛？其实一路都希望这个景地，因为金喜这个角色是来到一个偏远的地方要躲起来，所以都希望这个地方有点异域风情，那么所以加了很多民俗的东西。那么在考究的时候，我们也在建筑上，因为我们找了一个挖窝了下去，所以老实讲，其实你在路上走回来的话，你要走下去，等于那个屋的一层其实是地下层。那么所以变成了走回来的时候，你很容易，我们没有好好拍给你看得到。其实每天你看到清醒上班的时候，后面其实你可以直接不走下去厨房，你可以直接走到它的二层去。那二层其实就是我们所谓的一层。那所以他那个地是窝下去，我觉得这样子那拍那个镜头，因为那个牛是很容易自然能走上去的，对。那么所以变成就是说觉得这样子放那个地方会比较怪一点，那么整个戏的气氛会比较特别。这是您特别想出来的，还是你在当地就看到有这样的一个特殊的？没有，这个也不是，因为很多人都觉得这些包括山歌啊什么是不是云南的东西，其实也不是，也不完全是。我觉得就是电影始终就是一个世界，我觉得一部好的电影就是应该呈现一个很完整的虚构的世界，但是这个虚构的世界应该有它的完整的世界观。那么这一次也尽量希望表达一个很不一样的世界。那金城武看到第一眼看到这个在屋顶上放牛这么有爱的镜头的时候是什么感觉？觉得很特别，觉得很非常特别，以前从来没有见过这样的景致哈，比较少看到。好，我们来看看下一张漫画给我们表达什么内容。哦。这是我刚刚在下面跟导演还讨论的一个就是比较敏感的话题，就是我在网上看到很多人都说刘金喜和我们徐白酒非常的般配。导演觉得嘞？我觉得其实
永远电影就会这样，大家就会找很多话题。那这也是观众喜欢电影的一个原因，就是说很多时候可以在电影外再做很多的创作，但是这个我就会留给观众你们自己判断。对我来讲，其实最重要是说那一段确实是需要一个非常友好的示好的感觉，因为其实那个是金城武的角色的转捩点。其实站在他对法那么执着，他是很难会放过尤金喜的。那么为什么他会放过他？对我来讲，就是第一，其实甄子丹带他去那个森林就已经随时可以把他干掉，但是结果他不止没有把他干掉，还放了他走，还放了他走一条路，教了他走一条路。那么站在那个角度，他真的是很求希望金城武你能够放回马，就真的希望他能放回马。但是结果金城武都没有放他，而还带了官兵回来。在他的对法的执着的同时，我觉得可能在那